AI 叫做暂停指数，暂停指数又分为3个：阻塞性暂停、中枢性暂停、混合性暂停。还好没有暂停事件，至少从官方的定义里面看，带呼吸机是没有暂停了。然后就剩下 HI 了，叫做低通气指数，这个数字我感觉特别高啊。这个数字呢，有几种原因构成的。为什么呢？一个呢是气道还是没有完全打开来，气流变小了，倒不是暂停。什么原因呢？比较复杂。我查了很多资料啊，包括大数据方面的，他提到的就是说鼻子不好啊，咽部这边不好啊，还有就是你是仰着睡的，你是仰过来睡的，不要平躺的，导致这个低通气的事件多了。因为我问到他这个面罩使用情况，他告诉我面罩是用的瑞思迈的 FX 面罩。这个面罩呢，我们卖了很多，最早的批次质量是好的，后面的批次它这个质量就有点下滑了。那这个地方我提一点啊，叫做隐性故障。什么叫做隐性故障？就是这个面罩看上去是好的，实际上它是坏的，因为你有时候外表看不出来的，你以为是好的，结果继续用，但是晚上压力增大的时候，这个排气孔这个地方开裂了，只有压力增大的时候，排气孔会被吹开。那刚戴上的时候没感觉，这就叫做隐性故障。这个一定要注意啊！如果说你感觉自己戴了呼吸机之后，这个指标还高了，首先第一个就是排除是不是面罩坏了，然后再看机器的参数。后来我就给他了个建议，我说第一，你回去检查面罩有没有破裂，要手轻轻的捅一下那个排气孔，如果轻轻一捅它就开了，不用说这个面罩有问题啊。然后再看看参数我建议他调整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把这个 AI 圈再降得低一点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个事情啊，就是一个是面罩的情况，另外一个一定要注意这个指标的问题，到底是哪里高了，高在哪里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点赞关注加收藏，谢谢。